肯定出游住海景大饭店，亲子房还附儿童床，但价格不便宜。亲子房型大约6000元，而一般房型大约3000块。有新手爸带孩子出游，为了省钱，居然出奇招。 想要婴儿床又要省钱，这名新手爸在网络分享省钱招数，看到网络广告，全新婴儿床体验30天免费退货，让他突发奇想，在网络下订单，请饭店帮忙代收，住满5天4夜后再申请婴儿床退货，得意洋洋说自己省下12000，但 po 文 哀 轰 太离谱。他这样又退回去，这样子别的消费者如果买到，应该也不太好啊。你不能打开。 不能使用，那才叫鉴赏期，你才可以退回去。网友留言退换货服务不是这样用的，但新手爸反呛，美食卖场的退换货不也被拿来这样用？居然敢po文，真是不可思议。反呛为什么不敢？厂商好意，因为你这种行为消磨殆尽。新手爸在呛，相信还有其他人跟我一样，我只是当了出头羊。可以在订房的时候提出免费的借用申请。 饭店、民宿都表示确实有代收包裹服务，代销还出游。不少家长表示确实很烧钱，但订全新婴儿床用完再退货，就算真的能省钱，恐怕大多人也无法认同。记者张春华，屏东报道。 我是王一仲，新闻的产业带给我满满的使命感。不论是贴近民生的议题，或是国际的话题，我都能够精确、真实传达最完整的资讯给各位观众。当然，更多的新闻，请锁定中视 YouTube 频道，记得按赞、订阅、分享，并开启小铃铛哦。